鬼门开迎来的是哪些鬼啊？刚开始我们经过六月六的这个纯阳，南天门开啊，这个六斗降，我们刚刚过了六月六。七月七是乞巧节啊，乞巧节七，这个我们今天初一初七，这七天是乞巧，乞巧巧是巧儿，巧是技巧的巧啊，技巧的巧。这个是什么？不是说只是女儿节，这个古人是定为女儿节啊，乞巧节啊，这个牛郎会织女，这个乞巧节，但是不是，它是我们开窍节，一天开一个窍，心脏七个窍，对不对？你开几个窍？说七月一开一窍，七月二开一窍，七月七窍全开，你的七窍玲珑心打开了，是不是？这个怎么样能够打开？为什么你的智慧不开，七窍不通？是因为肾经不通，肾就是你的下面的这个经不能够上冲入脑，叫炼精还脑。所以到六月六的时候，我们的这个火德星君下降，使水火什么济济，炼精什么上朝，大脑喝退黄河什么水倒流，说是经过这个能量上到鲁老腔，然后自然下降入中丹田，这个开你的心脏七窍，练七天开七窍，练聚灵法、北斗七星法、呼吸法啊，这七天要从修真意义上配合上去，开自己的七窍玲珑心，这是内明意。同时这个也是在我们人间这个收拾自己历史上在地球上丢失的幽精，也就是人魂，历代人魂丢失的这一点灵光在地球上的时间。就是第一个七鬼门开，第一天开，开七窍，记住，不是开外面的东西。但是你开七窍，往往第一窍障碍很重，这七天障碍很重。所以是你如果利用点明灯啊，比方是七盏明灯啊，那么不用这个一天点七盏，是我们点七天明灯啊，你可以利用这个斗母灯啊，孔雀明王灯啊，这个还有这个药师佛灯啊，阿弥陀佛灯，西方三圣灯都可以，就是点七天明灯开，帮助自己的心窍七窍通，同时点明灯为幽冥世界放光明。当然你这个整个七月都点，那就更殊胜了，不是一天点到七盏灯都点，是一天点一盏，我们的灯可以烧六十个小时，就延续这个十五盏灯啊，因为我们要过整个七月，这是头七啊，大家的意义在这儿，就是去障碍。你的心窍为什么不通？塞住了吗？被什么塞住？业障塞住了吗？业障来自哪里？六道的业障吗？啊，尤其这个鬼道的障，尤其是你一世丢一点灵光，一世丢一点灵光，你不收回来，它你的灵光就暗淡吗？所以是利用七天修，好好修，开七窍，七窍玲珑心，你就变成巧儿了。巧儿是指你的灵儿，不是说老师我都七老八十我还巧儿呢，我又是男人我怎么叫巧儿呢？这个巧儿是你的灵儿，巧心灵，巧心灵，手巧心灵，眼巧心灵，耳巧，叫巧儿。不是今天到封建时代到现在变成什么女儿节了，只有女人才，女孩子没出嫁了才过巧儿节哦，
说是这个意义懂，所以说我们开门开的是窍，开的是窍，是鬼门开啊。这个我们叫人小鬼大，是不是？这个鬼魂上面有个鬼，魄上有没有一个鬼啊？也有鬼啊。说是这个记住，开鬼门是开心窍啊，是人小鬼大，开灵儿的鬼是龟，把这个鬼变成龟啊。说是这个，把这个修真意义和我们的这个传统文化节巧妙的结合起来，就明了了修真真实意。说是很多人鬼门开，我给自己的这个亲人过世的亲人烧点纸，对不对？也对。但是你这个时候只是跟你自私的这个肉体所属的这些打交道，你这太可惜了。你把它广大圆满跟过去生生生世世的自己的幽精打个交道，收回来，利用七天收回来，那你这个跟这个过去的七世父母打个交道，跟自己的九族打个交道，是站在这个高度上过契约的。欢迎点赞留言分享，弘扬正法，广结善缘，功德无量。